手里的这把喷火枪，温度最高时能达到1300摄氏度，但木炭被点燃后却被阳光照射的有点不太明显，让我一度怀疑是不是没点着。把热水烧上，咱们便请出今天的主角吧，一块纹理嫩度、弹性、肥瘦比例趋近于完美的战斧牛排。黑胡椒呢，还是现磨的好，因为它的香气特别容易被挥发，丰富的味觉层次被一下下的碾研出来。香料粉和盐一粒粒铺洒在纹理深刻的战斧上，再接着淋上丝滑的油，一定要用手把它给抚摸匀开，覆上整个肉面，